这个大牛蹄子，哎呦天哪，这筋质啊是真厚实啊，这胶原蛋白是嘎嘎足啊，这是59.9块，我的天哪，他家是清真店啊，这个是牛筋是吧？牛筋是多少钱？就是现在69.9块的牛筋是69.9块啊，这个是，这酱牛肉是88.9块。大家好，我是乐乐爸爸。今天呢，依然由我给大家代购咱们哈尔滨的特产美食，怀揣感恩，带着大家对我的信任，怀揣着一份责任，给大家代购咱们哈尔滨的特产美食。今天呢，代购的量也非常大，也非常繁杂，好多主播呀不愿意带的货，觉得不挣钱的，我呢都会给大家一一买来。这个不论怎么样吧，大家信任我，这个比什么都珍贵啊。今天带的这个非常繁杂，一会儿带大家看一看咱们哈尔滨的特产美食都啥，大家都选了什么。嚯，看一看啊，咱新到的啊，咋样？这啥？看一看。这个就是塞克啊，外面坚硬里面柔软，咱这是无糖的啊，咱这个塞克啊常吃都能治胃病啊，越嚼越香啊。这个这是大列吧，妈还热着呢啊，咱这大列吧还热着呢，这都是新出来的，给大家看一看啊，都是排队的人啊买这个东西，老哈尔滨人呢都知道，这个是中央大街的名片啊，咱这个华梅西餐厅的大列吧塞克啊，现在姐买的这个就是塞克，她买一兜子啊塞克，这姐买的多呀，买的塞克买这么老些，自己拿大袋子，还有小面包，看一看，这家伙拿大袋子，哎谢谢啊，谢谢。等会儿，我这放这儿。哎、啊，好，谢谢。这是15，这是15是吧？大礼吧，好嘞。这个就是给咱新拿出来的小面包，咱这个小面包啊，今天200来个啊。咱们买啊，现在有的时候为啥就是说尽量少买点，是因为现在人家不给咱那么多啊，就是说控制咱们现在。有的时候咱前期都给买没了，后期人家就不乐意了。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明白，就是现在我买这个东西，人都得看人脸子。你看姐买这么老多，姐这个得买30-40个，这个是。你看一看，这得多少个？得30多个吧？36个是吧？啊，你也是给外地邮是吧？你看一看姐，这个也是给外地邮。这个面包的价格表，这个是给大家看一下啊。今天是8袋子啊，又一套。看一看这个，就是给咱装好的塞克啊，都是新出来的。你看一看碳烤的，自然呢这个面就展开就是这样啊。就是说这个吃啊治胃病，这个东西越嚼越香。今天塞克也很多啊，也有70-80个。然后这个呢是咱的槽子面包，这个槽子面包没啥味儿，吃起来吧，稍微粗糙一点啊，但是它是无糖的，这个是无糖的。这些都是大列包。最清口味到了，咱哈尔滨纯纯的特产啊。给大家看一看，这个就是最清家的鹅肝肠，这个鹅肝肠啊是鹅肉加鹅肝组成啊，它这个是28.8块一斤啊，这个是没塑封之前的咱这个鹅肝肠，这个跟红肠是两种味道啊，这大鹅呀、是38.8块一斤，这一只啊小的也得145，大的能达到189啊，咱这个大鹅呀都是说先卤制然后最后再烤啊，咱这个大鹅还是很入味的，这个吃起来啊，这个肉质啊非常紧实啊，这个鹅肝呢、是21.8块一斤啊，看一看咱这个鹅胗是58一斤，这个还是很有嚼头的啊，这个鹅爪看一看45.8块一斤啊，这个鹅爪很好吃，还有这个鹅翅38.8块，这个都是咱们的啊，咱今天大鹅非常多，整只半只的30多个，鹅肝肠也40多袋，很多呀，就是说咱们这个回购啊是非常多的，因为这个东西吃着能吃得住也好吃，所以说呢咱鹅肝肠和大鹅这个卖都非常好，然后这个是鹅翅啊，这个是鹅肝啊，这个大鹅大呀，这是半只的啊，就101.5块，看一看这鹅肝也多，这鹅肝10多份啊，大鹅前前后后的这多少，30多个啊，哈肉联专柜到了啊，给大家看一看咱今天给大家买的这个哈肉联红肠啊，红肠啊他家分这个传统红肠啊是37.8块，看一看，然后呢咱这个儿童肠是38.8块，然后他家这个还分精品红肠啊，精品红肠就是含肉量多一点呗，这是39.8块啊，哈肉联的干肠，干肠是81块钱啊，夜市百草鸡到了，咱今天呢给大家买这个小鸡儿啊，看一看咱还靠不上钱呢，咱还靠不上钱，看一看他家这个小鸡儿啊非常软烂啊，看一眼他这个小鸡儿啊是20.08块，一只小鸡儿啊大概得40-23，这个对你给我找小一点的。两只是单腰的啊，两只都单腰单出片啊。奋斗富食到了啊，给大家看一看咱这个奋斗富食家的粉肠。奋斗富食就是说在咱哈尔滨也是很悠久的店了，这个是20.08块，大概一根啊在27八啊，他这个一根。他家还有这个精品粉肠，这个精品粉肠就是含肉量多一些呗，这个是24.8块啊，他家一共分2种。给大家又来买煎饼来了啊，咱这个煎饼啊是8块钱一袋啊。这个他家的煎饼分小米的，然后还分5粮的啊。他家这个煎饼特别好吃，非常柔软，你吃起来他这个煎饼味非常浓。我家乐乐都非常爱吃啊，这个煎饼软，你吃起来非常细腻啊，越嚼越香。这东西你这个当零食吃绝对是吃不够啊。这个煎饼还是非常好吃的，它是8块钱一个啊。然后呢还分这个平山煎饼，平山煎饼是玉米面的啊，玉米面的这是7块钱。东北的粘豆包，这个是大黄米的啊。他家这粘豆包可粘了，你吃起来的口感还是很不错的啊。这是280克，他家这个是9块钱一袋，分红豆的、绿豆的啊，它2种。妈呀，好久好久没吃这奶豆了啊，10块钱。和小时候以前生病了才能吃着这个。现在咱们又到了朝鲜辣白菜家了，大家看一眼，这个分半颗的，然后还分切好的啊。咱这是10块钱一斤，吃起来啊还是非常好吃的，就是非常脆，哎，好吃。还有糖蒜啊，咱这糖蒜也分2种。然后这些小咸菜，这些小咸菜都是12.8块的。
给大家看一看这个啊，咱们喝点小米粥，吃点这个小咸菜还是很下饭的啊。看一看，这是酱黄瓜，这是21.8块的，就咱这个芥梗啊，卖的还是非常好的啊。它这个是30一斤，跟这些咸菜比起来，这个还是贵一点，但是也确实好吃啊。英菜啊，就这个季节有啊，给大家看一看，夏天还真没有这玩意儿，好吃啊。还有苏子叶，咱这个苏子叶也是12.8一斤。那咱这萝卜条，萝卜条也是12.8一斤。呼伦贝尔大草原的牛肉干到了啊，给大家看一看，这个都泛油花，咋样？咱这个就是说内蒙古的这个牛肉啊，你吃起来它这个口感不是那么柴，哎，还有点水分，就是越嚼越香这个东西啊。咱这牛肉干不用怎么修饰，它都是牛肉本身的香味，特别好吃啊。你看它这个纹理都是大块的肉啊，咱这个分原味的还分辣味的，这牛肉粒啊就比较松软了，分原味的，这个黑的是原味的，这个呢是辣味的啊，给大家看一看辣。这东北有机酸菜啊，给大家看一眼，咱这个是12块钱一袋，这里面都是菜心啊，这个吃回家你这个口感没有那个大帮子，吃起来口感更好啊。秋林李道斯专柜到了啊，咱这红肠是39.8一斤啊，给大家看一眼，这个都是咱专柜的啊。咱这儿童肠是40.08块，粉肠是19.8，这一根啊大概是12-13块钱啊。松仁小肚30.08块，这个都是咱这个秋林李道斯家的啊，这都是塑封好的了。秋林李道斯的干肠啊79块钱。咱们代买的所有货品都是在这个秋林李道斯专柜啊，今天呢也满满当当很多呀。这个是干肠，然后呢咱小肚5-6个，然后粉肠啊一根，这些都是红肠啊儿童肠啊，这家全是，这咱就都是咱的货啊。百年老店老顶峰到了啊，给大家看一看咱这个今天代购的货品啊。他家月饼越来越少了，现在就剩这个5仁月饼了啊，45。他家又出这个小月饼了啊，这个是枣泥的，是31斤，这一斤呢是8-9块啊。给大家看一眼。然后咱这个油茶面，油茶面是特价15的啊，这个是独立包装的，都每一个都是单独的。咱蛋黄脆是7.5块啊，这个就是我上次给大娘买的那个，这个是成袋的，这也是15，这个油茶面。咱这个油茶面还分16.8的，这是八宝的啊，八宝油茶面，种类更多一点的。这个绿豆糕是18一斤，现在好多地方都不做这绿豆糕了，我也不知道为啥，是不挣钱呢还咋回事啊？现在一直老顶峰家延续这个老工艺在做这个东西啊。这个蛋糕是17啊，一直我挥之不去的记忆。这个老式蛋糕一直我都是非常喜欢的，非常非常爱吃啊，我给我妈上次也拿了，这个蛋糕很好吃啊，这个能吃出来从前的感觉。你看他家这个奶味蛋糕就不行，9.9块一斤，这个你吃啊跟他这个老味蛋糕绝对不一样啊。焦砂牛舌24.8块，这个绝对是老式做法啊，这个特别好吃啊。他这个是椒盐味的，枣花酥也是24.8块，这里是枣泥的小蜜果17一斤，咱这个长白糕很好吃，长白糕18一斤，这个都是咱最早你那个吃到的感觉。玉昌家到了啊，给大家买干豆腐卷啊，还有咱这个海带卷，看一看咱干豆腐卷这个新做出来的，这都泛油花，咱这干豆腐卷都是他酱熟食的那个汤汁儿卤制的，这个反馈量非常好，这个是2.5块，然后海带卷是3块钱一卷啊，这是价钱。他家的小鸡是39一只，这个大概也是1斤6两左右啊。那个翅中翅尖儿鸡爪子啊都有食欲，翅尖是29.8块啊，咱这个都是价钱，翅中是52.8块，翅尖是38.8块。这大猪蹄子肘子咋样？这肘子是65.8块一斤，然后还有大肚啊，看一看，还有肝儿。咱该说不说的，你看他家的这个大马哈，他家大马哈是非常好吃的，鲜而不咸。他家的大马哈，白鳞红肉的，猪耳朵、猪头肉这都有啊。菜团子又到了啊，给大家看一眼，他家的这个菜团子是2块钱一个啊，一共就4种馅，非常好吃啊。就是说咱今天代购的这个菜团子也不少啊，他家一共就4种馅啊，这个种类不多，但是呢还是比较经典的。今天咱好几十个啊。这个菜团子你这个是两个面的，这种烧饼到了啊，给大家看一眼，咱这个这种烧饼在哈尔滨呢是非常有名气的啊。他这个呢就是说口感非常好，他家这个分豆沙的，还有糖的，还有油盐的啊，就是说这个口感你吃啊凉吃都非常好吃，留到家之后就凉的嘛，你可以空嘴尝一尝。他这个是1.5块一个啊，现在好多烧饼就是说1块钱都卖不动，他家哭哭抢，为啥？好吃大家都认啊，在哈尔滨这种烧饼很有名气的啊，这个然后呢菜团子和这种烧饼啊是一家。今天呢咱这种烧饼啊一共是150-160个呀，特别多啊，咱这个烧饼就是回购量非常大。老式月饼店到了啊，给大家来买这个月饼，他家这个老式月饼啊就是最传统的这个做法皮儿啊是软酥的，哎，这个、馅儿非常满，你知道吧？他家用料还是比较有良心的，4块钱一块，这个还是实打实的，挺合适啊。咱本地人呢买的也很多，然后呢这个是现在的馅儿啊，给大家看一眼啊，他家这个绝对是良心老板啊。咱这个买的月饼他给这个装的非常好，装的这个缓冲盒，然后呢咱袋儿啊装的板板正正的，给大家买咱东北的干豆腐啊，看一看咱这个东北的干豆腐，由于这个豆质啊非常好，咱做出来这个干豆腐这个豆香味非常浓，你知道吧？哎，吃起来非常好啊。那个今天呢咱一共10多斤，
这个不论是你这个炒尖椒干豆腐，还是说咱这个蘸酱啊，绝对不会让你失望的。这个好吃啊，一斤8块钱。今天又来买凉糕来了啊，也叫打糕，这个是12块钱一斤啊，驴打滚也是12一斤。然后有个姐啊，要原味的，我就有点没整明白，原味的里头那个是花生馅的吧？对，里头是花生馅的啊，那个给它装一斤，然后再一个这个五颜六色的，给它来个拼盘，来一盒，也是一斤的。这个就是叫原味了。那下次要是买的话，我建议大家就买这种拼盘这样的比较好啊，啥都能尝一尝。咱们上杨上坊家买这个牛肉吧，给大家看一看，这是杨上坊家的牛肉，也是咱的一个连锁店。这个牛肉啊是多少钱一斤？我看一眼，牛肉是多少钱一斤？88块9。在哪儿呢？价格？价格在直接88块9。这儿呢，价格88块9一斤啊。这个牛肉，给我来一斤，找一斤。他家是清真店，我塑封，这能塑封吗？啊，给我塑封，对，给我塑封。好，看一看他家这些东西都是清真的，瞅着挺好啊。看一看价格吧，谢谢，这是价格。还有这个肚包肉啊，不知道大家听没听过，我也是没吃过。这是89块9，里面的肉都是牛羊肉啊。咱们这个都是清真店，这是清真啊。看一看，这咱哈尔滨的也是一个特产了。这个秋林公司到了，秋林食品给大家来买大虾糖来了。看一看，咱大虾糖，今天呢10多袋，然后咱这个可以散着买，随便你想买多些都行，一斤、两斤、半斤都可以啊。咱这个大虾糖啊，在哈尔滨第一家做大虾糖就是秋林公司啊，他这个一直都是咱就是说40-50年代那个大虾糖的味儿。特别好，就是说有的那个大虾糖，你知道那里头放的都是粉面子，你知道吧？还有苞米面，这都有。还有这个酒心糖，看一看，这酒心糖一咬里头都是酒啊！我跟你说，都能吃醉了。然后给大家看一看这个价格，大虾糖啊是20，这个就是我给我妈买的啊。这个果仁里边特别软，然后里面呢都是一层一层的果仁，就是说各种果仁都有啊。然后现在还有家人要咱这个小咧巴，这个小咧巴就是小一圈，然后呢这个是25啊，600克，然后咱大的那个是32，给大家看一眼，这个是全麦的啊。酱牛肉啊，肚包肉，哎呦我天哪，这大肚子老香了，这个东西太多了。这个后面啊，这都是不怕压的，咱放后面了。剩下的这些都是怕压的啊，像什么菜团子呀、烧饼啊，这个光头，还有蛋糕、牛舌饼什么的。大虾糖，咱好多东西，一会儿回去给大家简单的再介绍一下啊。这些东西啊，你看买挺省事儿，就回去合呀特别难。就这些东西，你要是你吃口饭的时间，可能你今天就发不完货。太复杂了，为什么好多主播就说我干的都是力气活，挣不着俏钱，就是原因就在这儿。我这个纯纯都是出苦力挣点钱啊，真是特别复杂，没啥头脑，咱就是说实打实的给大家，实心实意的带点东西，就这么简单。大家想吃啥，我就给买啥，不会说怎么怎么样啊。今天咱这个几乎这一个屋子都铺满了啊，我和孩子现在这个刚进屋，给大家看一眼这个红兜子，这些红兜子全是咱正阳楼的熟食啊，红肠啥的。然后呢，现在这个是粘豆包。咱这个煎饼啊带的非常多啊，就是五粮的和小米的，这个反光量非常好，非常好吃啊。咱这个是哈肉联家的老式红肠，还有这个精品红肠，这个是咸菜啊，咱这个辣白菜也非常多。鹅肝肠，这个鹅肝肠啊今天就是说40多兜子啊，看一看。然后大鹅今天太多了，整只的半只的。这个是奋斗家的这个粉肠啊，这家一兜子。干豆腐，这些干豆腐都塑封好了，给咱们全部都塑封好了。光头30多斤。然后呢咱大咧巴，这是大咧巴。这个是槽子面包，槽子面包吃起来比较粗糙，但是就是这个是无糖的啊，好吃啊，这个还是，再给大家往这面看一下啊，这面的东西也非常多，这是秋林的小咧巴，这个是秋林公司的，然后这个是果仁咧巴，这个果仁咧巴啊，还有咱们这个大虾糖啊，这个20多包，咱的菜团子都已经给咱们装好了，菜团子因为这个怕压嘛，然后老板呢都给咱们整的这个盒，打糕，这是老鼎风家的，这是牛舌饼，还有这个枣花酥啊，蛋黄碎啊，好多月饼。这个是如果啥的太多了，这是一大箱子，还有这个秋林米道丝的，这都是红肠，玉昌的这种一大堆，这个我就不一一介绍了。还有牛肉干就打一架子，这种烧饼，这家伙实在是不行了。这个小面包给大家看看，这小面包是有糖的啊，这个是有糖的，今天200来个呀。哎呀，还有咱骰子也是啊，咱骰子是无糖的啊，就是说现在限制咱们了，不让咱们买那么多了，请大家理解吧啊。